方便面放水里泡10秒钟，再上锅蒸一蒸。很多人啊对它有误解，其实啊蒸出来的面不仅省水，而且啊口感还好吃。空碗里放点葱花、蒜末、小米辣、辣椒面，用热油啊呛出香味儿。调味啊放点生抽、香醋，还有我家的芝麻酱。就这个料汁啊，可以说拌啥都好吃。当你想吃麻辣拌的时候啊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每一根面啊都裹满了酱汁儿，吃在嘴里啊甘香劲道，特别好吃。长得俊的你一定要试一试。